come on, turn the radio on. It's Friday night and I won't be long. Gotta do my hair, I put a makeup on. It's Friday night and I won't be. 老婆经常外出旅行，瓶瓶罐罐带着就不方便，所以给她买了这个分装瓶，把需要的洗漱用品装进小瓶中，贴上小标签，需要哪个就旋转瓶嘴按压几下，用起来非常方便，也可以放在包包里随身携带。愿你从今往后就不再回头，心之所向着向往自由，不会为世所牵绊，不会为盼了你那么久，我梦你那么久，见你一面就能把你刻在心里头，每当夜深的时候是想你的。君の側で笑って愛よ、君の笑顔に愛を誓うよ、こうして過ごしていたい。冰箱里的东西太多了，堆在一起很乱又不卫生，我就买了这款收纳盒，颜值很高，质量也很好，这样分类放开节省了很多空间，推拉设计拿去也很方便。水池里的抹布堆在一起老是不干，容易滋生细菌，我就用了这个不锈钢置物架，安装很简单，直接拧上就可以了，很便宜，才一包辣条钱。内衣袜子太小了，每次想穿的时候总是不好找，衣柜太小，放收纳盒也很占地方，还好朋友给我推荐了这款挂起来的内衣收纳袋，大容量透气网格。 Hello Mr. DJ, I'm losing sleep. Please, please, pretty. My knees are getting weak. Hello Mr. DJ.我买的洗刷神器到了，只要挤一点点洗洁精就有很多的泡沫，可以洗蔬菜水果，洗碗洗碟子，还可以刷水槽，用水冲一冲就很干净，真的。我买的这个菜板挺好用的，切好的蔬菜水果放进沥水篮里洗洗就好了，用完折叠好还可以装回去，不用来回跑还不占空间。为什么就是找不到不谢的玫瑰花，为什么遇见的王子都不够王子啊？有时候我为了自己，那你为了什么？看窗外的世界，繁华喧闹的夜，孤单身影随风在空中。